城市孩子的生活吗？羡慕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个个都很有钱，很穿得好。我们比他吃得好，住得好，穿得好。他们呢？快乐比我们多，友谊比我们多，爱比我们多。我想出去，然后想让妈妈他们陪陪我，带我玩一次都可以。想成为一名有钱人。妈妈陪我家，大海就是我故乡，海边出生，海里成长，大海呀大海，是我生长的地方。